意思，今天有点忙哈。哦，你是这个饭店老板？嗯，老板娘你好，这顿饭我可不可以不给钱？是我们菜品有什么问题吗？菜品就是太好吃了。啊，你是在跟我开玩笑吧？我没跟你开玩笑，老板娘，我想用我钓的鱼呢，给你换今晚上这顿饭菜。您是钓鱼的是吗？对。那你的鱼呢？鱼，你看这里有没有鱼？没有。这边鱼还在水里游嘛？那您是在跟我开玩笑吗？你觉得呢？老苏老三，赶紧买单。等一下，老板娘，你不要生气，我给你解释一下，老板娘，就是我们俩今晚上交换一个美好，就是我拿我的鱼给你换今晚上这顿饭菜。可是你的鱼还在水里。对呀，但是现在就是有个请求就来了，你先帮钓费给我出了啊，我给你钓的鱼超过今晚上这顿饭菜的几倍价值啊，就是你不买单，然后我再倒找您200是吗？哎，的确是那个意思啊，听起来很荒诞是吗？但是你给我这200块钱，我100%不会让你亏的原因在哪啊？就比如说200块钱你给我，我去鱼塘钓鱼，我有可能要钓个几百块钱、1000块钱的鱼上来。我给你看一看啊，这是我平时钓鱼的，你看这个人是我吧？是你，黑黑的。你这个老板娘不会说话，长那么帅，怎么说黑黑的？你相信他明天会给你个惊喜。这小孩是钓鱼猛的。行，那我就跟你赌一把。真的？没有开任何玩笑的哦。我这么大一个店。那你就把200块你先给我吧。啊？现在就扫啊？对呀，我等一下我吃完我就直接走了呀。那明天扫行不行？肯定不行啊。为什么？我得明天拿你这200块钱去交钓鱼的钱。明白了吧？行。那你少给我，就是你选择相信我一次，我明天就还你一个最大的责任。收着了吧？那我等一下我吃完我就直接走了啊，老板娘。走吧，一会儿吃完直接走。那我们明天这里不见不散，不管风吹下雨。那就明天下午5点怎么样？不见不散。可以。饵料还是我们大会养的1+1，直接一袋球球先给它拿到泡着，然后我们再去把杆子给它支上，大概是200毫升量杯啊，900克的饵料，4杯水。先把球球给泡透，球球摸着没有硬性了以后，我们直接把面一袋全部给它撒里头。然后这种天气啊，还是主要以花果香为主。然后我们复合果香一袋饵料给它挤个6、7下，大后阳的果香啊，给它来个2盖。混养液同样的一袋饵料给它挤个10来下，屋子张开，快速搅拌。好，这个时候再让它静置个1、2分钟，我们就直接开钓啊。介绍一下今天我们的线组搭配啊，主线3.0，子线2.0的4号新关东，浮漂吃线4克，老规矩啊，空扣拌水。调个6、7目，钓我们等会儿就钓个2、3目，走你。前期调漂，我们一定要把这个水线全部给它压直，压到水底下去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合适的很。刚才下钩挂了个铅皮去找了一下底，这里的水深大概是在5米左右，也就是4节竿的深度。我们上来还是老规矩啊，不要考虑去下浮，因为你看它这个水库水域面积多大啊！上来直接就先钓个1漂深这个位置。如果说鱼接口接得很好的情况下，我们直接就选择前飞签。但是一上来，今天我的钓法就是一个半飞签。老板讲的啊，这个草鱼、翘嘴，主要就弄它的这些具有攻击性的鱼类。一切工作准备就绪，老板娘准备给你打卡上班啊！然后给你报备一下，今天只花了100块钱就可以钓5个小时。要是搞个10几条鱼，你就可以了啊！准备抛出希望的第一竿，走你 ，follow me！ 哎，笔直，前面钓这种全飞签啊，还是老规矩，一定是浮漂再慢慢往下走的以后，我们再来开始抽这个窝，然后前期的这种频率一定要保持好。比如说浮漂到位以后，等个10秒到15秒，每口就扬钓，就是这个时候抽。下钩我们可以选择上小一点点，上钩一定则大。大的同时，我们底部一定不要去封它，让它从底下慢慢往下垮。再来，抛这个竿一定要把它抛得笔直的啊，因为我们把这个铅已经是飞掉一半的，它是铅坠先到位，然后子线再带着饵料慢慢往底下摆，就形成一个很大的摆幅啊，让鱼吃口更好接。所以这就叫飞铅形成楼浮啊。Follow me。来了，哦呀，这第一个，哇，是个啥？咦，小鳖鱼，这个鱼不开张就不搞，一开张就要吃3年啊！这种鱼，老板娘，这个只是开胃小咸菜啊，你的干烧鳖鱼，走你！这时候还是一样的啊，我们下钩小，上钩大，把这个频率继续给它保持好。
我咋子？不钓了哟。这就不钓了，啷个的呀？明天再去送那个一个鱼了，钓点鱼啊。你这个老弟，你吃的时候你比我吃的多，现在叫钓鱼你就不钓了，我都不怕你怕什么？明天再送一样的噻。你不要急呀，鱼都已经搞了一条了。老板娘，请你给我放心啊，我一定今天把鱼给你送到。我是一个有职业操守的人。来了，哇塞，这一个大黑漂，咦，不小哎。哇，这是个啥？老铁，给我取下伞，老铁。呀，这是个啥呀？退出来先。哦，草鱼，进来。这个皮毛金灿灿的啊！老板娘，你看看，走你！老弟，你看见没有？这个天气啊，就跟你的心情一样，你想干不想干的，它一下就不落了。你还想不想干？走你！来踩！哇，这个也不小。哦，咦，虚晃一枪啊！苍蝇都是肉。这个媳妇，你看那个人是不是有点像大盆啊？来了！哎呦，这个小点口应该是个扁鱼。哇，敲嘴敲嘴，这个值钱了，这个就值钱了。哎呦，回来回来！哎呦呦呦呦呦！我去，老板娘，我回来！哇塞，30斤啊！走你，再来！来了，你看看，这个跟他说话去了，还给你来个黑漂。哎呦，这是个啥？咦！推起来！哇，这个不小哎！哎，他知道往草里钻。哇，这个草鱼皮毛爽得很呐，黄金感色的。看看这草鱼金黄金黄的，15斤应该是有啊。走你！黑漂了！哦，这个拖回来了，直接就，这个草帮不小，进来！你是最听话的啊，跑回来的最快的，走你！又黑，哦呦，这个就对了，哇，发力了，感觉又是个草棒，咦，不是草棒哎，咦，青鱼，回来，这个青鱼不大，3斤啊，走你！来了！哟！哟，回来！哇，大哥！哎呀，没跑就好，你这跑了得了啊！咦！哇，这个刺激！哇，这条大！抄一手，哎呀，稳当！哇，这条大，5、6斤，这个皮毛是不是你要的那种皮毛，老板娘？走你，再来，老板娘！又来，哇塞！咦！哦，你可不能跑！哎呀，差点让他跑了，漂亮吧，老板娘？走你！耶！又早起！哎呦，快，收下伞！我又是一个青鱼啊！哇，可以！
但是不大。哎呀，你给我起来！你那么小一个小卡拉米，进来，漂不漂亮啊？多了，啥子？不屌人，咋个呢？爱搞了。不要搞了，那就给老板娘交差一下。对。好，走交差。老板娘，喝下午茶呀？啊，吃点不？吃我就不吃了，吃了以后给你打工。我把鱼给你拿来了，你先拿着。你看活的，这条清蒸大扁鱼多好。就这么点儿，对呀、还要多少？一条，对呀、一条。对呀、你答应我的呢？大鱼呢？你先不要生气，我看你这个样子，你好像我要生气。能不生气吗？你先等一下，我鱼还没拿完，你先把这个拿着。这个你等我啊，你等一下，你别动。啊，这样子啊，跟我开玩笑呢？你看看这条鱼，你是不是要卖100-200块？嗯，确实。这个大草鱼大不大？哎呦，对不起啊，这个别激动。你看有好多，哎，太好了，哎，太好了，太值了，太值了。满意噻？啊，满意。这鱼是你钓的吗？那不是我钓的，难道我花钱去买啊？真是你钓的啊？肯定是我钓的呀，保真。那肯定保证。行。老板娘，啊？我们把鱼交给你，我们是不是还可以再吃一顿哦？哎，你先回去吧，你留下来再吃一顿吧。刚好鱼今天都在这儿，你钓你尝一尝。再吃一顿呐？啊。我再吃我就不吃了。你赶紧把鱼腾了，把香还给我。哎呀，你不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呢。老板娘，我首先得感谢你昨天对我的信任，就是你的那个脾气我已经领略了。虽然说你现在很好，说不定等会儿你就什么老子数到3这些你又来了。哎，你这人。对，等一下，老板娘，我把鱼交给你我就走了啊。饭我真不吃了，不吃了。再吃我还要得给你打工，不吃了。兄弟们，老板娘这个数到3有点吓人啊，给我们点。